好，menu，menu 是菜单，那就是请把菜单给我。然后说明后面说，我们说我们经常说的，泰国人经常说啊，lu lu 就是看的意思，看看什么东西看，就是好 l 就是让我看一下，让我看，让我看，哎，说让我干什么是这样的。哎，这个考是请求，但是放到一句话里面呢，它就指的是请求让我干嘛，请求给我什么。你这样可以记下来，嗯，但是你会的话，可不用记。 啊，你进去掌握一下，然后考如果后面加东西，就是啊，请求给我什么东西；如果后面考后面加动作，就是要请求让我干嘛。嗯，更简单，就是礼貌的嘛，请求你呀、啊，让我干嘛，对吧？求求你之类的吧，但是礼貌，当然不是说求求那种感觉，啊，就是个礼貌。嗯，不说也可以啊、嗯。然后的话呢？ menu 就是菜单，没问题。下面这个地方呢，你发成 n e l 了啊 n e l 的问题出现了啊。然后呢，大口的 o n o y n o i 诶，考、oh, no. <No. S 1> hey, menu n o y、hey. 哎。